好 ，OK 吗？好，豆虾，谢谢，来，请坐下。所以我们说，于涵真的是一个很真性情的女生。我们刚刚是开玩笑说，基本不过是赞美她，真的有一个代言人会用这种地方，真的很极致哎。好，中间看一下下，所以呢，于涵这个名片就麻烦你随时带在身上。